多人我可能出不来声儿。那对，那好，那对，因为我这个对我这个好，然后呼吸道有点水肿。所以就更加的感受到以前自己舒服的状态去唱歌是多么珍贵，喜欢自己的声音。但现在就会好像很多细节都在提醒我，原来自己拥有的这些东西是多么的。歌迷朋友们他们才从那么多人群当中认出来我，很幸福，很珍惜。在新一期的音乐园计划中，周深听到水木年华的新歌《地球没有你》后，瞬间被歌词深深打动。他仿佛看到了自己与粉丝们之间的点点滴滴，那些共同经历、共同成长的瞬间。于是周深决定要用自己所有的唱片以及超能力般的额外唱片，再加上爆灯技能，3重保险来保下这首歌。这还不够，他更是亲自为这首歌加了一句歌词：浅浅的风景，深深都是你。这句话仿佛是对粉丝们最深情的告白，让人不禁感叹，这双向奔赴的爱真的太甜了。的确，我就觉得我自己人生当中，如果我的人生是个日记，但它最浓墨重彩的那一篇章，一定是遇到了这些歌迷朋友们。就像在演唱会上的时候，我都会说，就是我真的是何德何能够被听见。美好的人，唱得好的人有这么多，但是你们在那么多人当中看见了我，我只能说就非常非常谢谢你们。然后，就如果一定要面对那一次离别的时候，就陪我再走1公里，就陪我再听完一首歌，我就已经非常非常幸福了。谢谢。天天快乐，身体健康。谢谢那个，可惜你还没有点歌。对，因为今天是2024巡演的收官，所以我希望我们周深和生命能够一起有更好的明天。把我说哭了之后，点了一首这么难听的歌。但是这是我最想做的事情，希望可以一直陪大家。2025会更好，我们一定会更好的，对不对？我们一起去向明天。好，谢谢 Maggie。如果这地球没有你，我怎么呼吸？原来想念会耗尽所有的勇气。如果他的星星是你降落的北京，我会一起卖命。好好祝福你。恭喜深深在音乐园计划2第8期中演唱的《地球没有你》成为本期换台率最低、用户粘性最好的舞台。什么是换台率呢？简单说就是特定时刻换台终端量占累计观看量的比例。这榜单是按播出期间平均每分钟换台率统计的，换台率低就说明大家看得入迷，都舍不得换台，这舞台太牛了。如果这地球没有你，我怎么呼吸？朋友，地球不能没有你，你们都是最重要的。我们今天在深深 TV 聊得非常多，非常开心，谢谢申老师。我何德何能？我们一起期待地球没有你，地球不能没有你。对啊，这个题目反正也怪怪的。地球不能没有你。陪我去。不过是自导自演的旅行，浅浅的风景，深深都是你。如果这地球没有你，我怎么呼吸？原来想念会耗尽
所有的氧气。如果他的星星是你降落的轨迹，交换余生四季。如果这地球没有你，我怎么呼吸？原来想念会耗尽所有的氧气。如果他的星星是你降落的轨迹，我会一起埋命。好好祝福你。好好祝福你。演唱会会结束，但是我坚信我们的相遇一定会一直发生，对不对？对！永远记得你们好好的存在就是最大的意义，好吗？要好好的照顾好自己，好不好？好！好好的去成为自己，好不好？好！不要害怕任何的脆弱，那也是完美的我们，对不对？对！合唱老师们，以及我们的舞蹈团队 STT Show Pro。还有我们的服装团队劳伦斯许工作室 Third Studio， 感谢我们的音响工程也都是老朋友了，南京奥斯泰，感谢我们的调音团队悦耳工作室，感谢硬体工程北京立超舞台集团，感谢票务总代理大妈。感谢票务代理票星球，感谢微博，感谢微博音乐，感谢微博演出，还有月亮，好，感谢他们提供的平台，也衷心的感谢他们提供的我们的情绪价值，谢谢他们，感谢现场所有台前幕后的工作人员们。感谢我们的志愿者们。最后，希望大家用出